Hello，大家好，我是钱多多，欢迎来到我的频道。那今天为大家带来 Wise 一个跨境汇款的平台的王者，这个一点都不夸张哈，因为它官方数据是显示它覆盖170多个国家和地区，要知道全球也就230个国家和地区。那它覆盖了170个，并且它可以接受交易所的资金，当然是受监管的交易所，业绩不算，例如说克拉肯、CEX， 那它还是国际汇款的中枢，并且它提供银行账户，像它提供美国账户，提供英国账户，提供一个欧洲的账户。有 IBAN， 然后它有实体的借记卡，当然也有虚拟卡，好吧，让我们开始吧。Wise 原名 TransferWise 是一家总部位于英国的金融科技公司，最初呢专注于在线转账服务，近期业务已经拓展至消费者和企业账户服务。这家公司由在伦敦工作的爱沙尼亚人这两个爱沙尼亚人于2010年创建。并且说他们是嫌英国转账到其他国家的费用太贵了，所以他们选择创建一家公司用来自己转账。这可能是一个营销当做故事就好了。然后首先我们去 App Store 去搜索 Wise， 并且下载它这里已经下载好了。我们运行它，这是它的启动界面。当它加载完成启动界面以后，来到了这个登录注册页我们选择 Register 注册。首先输入一个 email bantuworld@gmail.com continue， 然后询问你想开哪种类型有个人的和商业的，我们选择个人的，然后选择一个国家，你是哪个国家的居民，我们选择 US 美国 Next， 输入美国的手机国家代码+1 United States， 然后是美国的手机号码，发送验证码 Send Code， 提示已经发送到你的手机了。实际上我填的是一个 Google Voice 的号码实测这个 Wise 是可以接受 GV 作为电话号码验证的。验证完 GV 的手机号码，就会让我们创建这个登录密码我们创建一个密码，然后Done完成。这个时候呢账号已经注册好了。他问你现在想要干嘛呢？是要汇钱到海外呢？从美国汇钱到海外就从你的注册地，之前我们选了美国嘛。然后第二个是你获取当地就是注册地美国的银行账号信息，它会给你开通一个美国的银行账户，当然是这个是一个虚拟的银行号。然后第三个是存多种外币在这个账号里我们选择之后再说，先不选。点击之后再说，就来到这个汇款页面了但是我们也不操作，我们先把这个关掉左上角有个叉。关掉汇款界面之后，就是正式的 Wise 的主界面了，主页这时候我们发现都是英文的其实之前都是英文有些同学可能看不太习惯。我们来到手机的系统设置里，找到 Wise 的应用程序，这里选择语言，最后切换成繁体中文它没有简体，只有繁体，凑合着看吧。这时候打开 Wise 的首页就是繁体中文了就顺眼了一点。那我们现在开启一个账户，然后弹出各个国家的货币的列表，我们选择最常用的3种货币：美元、欧元和英镑。当然你可以选择其他你所需要的根据你自身的情况来。
那选完货币以后，需要你填写一下个人的详细信息。地址呢是我们万年不变的Speedo的地址。关于如何获取美国的地址，你可以参考往期视频介绍怎么通过Speedo获取美国地址的视频。最后别忘记保存。好，保存以后，这样3种货币的账户就开好了欧元、英镑、美元。我们切换到底部的主菜单第2个标签，刚才是主页嘛，第2个标签是账户。那本视频使用的地址是Speedo提供的美国地址，所以是一个全功能的 Wise 账户。在这个账户之前，我其实试了用香港的地址去注册一个 Wise， 他得到的是一个受限的账户。他说你作为香港的居民，你现在只能向海外汇款他就没有账户，不提供账户给你，也没有这个卡也不能收款，是个受限的账户。它们的区别就是这个账户功能与你填写的注册地址相关所以我选择了一个美国的地址。然后我在账户这个界面里预定我的 Wise 实体卡，就是这个预定你的卡，点了以后就到这里。要拿到实体卡需要分3步首先要输入邮寄地址然后要支付一个卡的费用9美元，然后需要做一下 KYC 核实你的身份因为我之前已经申请过欧洲的卡了，就不能再申请，也可能可以再试一下申请，但有可能会对我的账户造成不必要的麻烦。所以 Wise 我还是很珍惜的，也希望大家珍惜自己的 Wise 账号，因为它实在是太有用了不要乱搞。然后 Wise 的功能非常的强大，它的内容10期节目都不一定讲得完那本期节目只介绍怎么开户这是我之前用欧洲的地址申请的欧洲的卡。好，那本期视频就到此为止，我们下期再见。